大家好，我是 Eric，今天是10月25日，我们继续来聊股票。首先声明，我只是小散户，坚持自己的意见，不做任何投资建议。我们来回顾一下一周走势。周一开盘后，大盘一度快速回落，上证综指最低下探到2917点，然后企稳回升。午盘后，大盘再度震荡回落，尾市上证企稳回升并翻红。周二大盘小幅高开，随后两市维持震荡走势，尾盘出现了一波明显的拉升走势，收盘上证涨0.5%。周三股指小幅低开，随后震荡走低，午后虽有企稳，尾盘出现了一波不大不小的跳水行情。周四大盘微幅高开并一度冲高，但做多意愿不足，指数出现了冲高回落。午盘后指数企稳回升，尾市平盘报收。周五开盘延续了弱势震荡，10点45分一波拉升翻红，午后继续上行，尾市收涨0.5%。全周指数窄幅震荡，在上周五跌破30天线后，上证本周没有继续下跌，全周涨0.5%。本周最大的压力来自于 IPO 密集发行，市场破天荒的承受17只新股发行，还是把很多散户吓得不轻。其中14只为科创板，意图是在11月5日高层出席第2届进博会时，实现50只新股挂牌，并设立科创板50指数。新股的密集发行，尤其是募集资金比较大的新股发行，加剧了 A 股持续30年的扩容恐惧症。但由于上周网站上已经公布了本周新股的排片表，市场在上周连续大跌4天，已经提前消化了这一个利空。所以本周虽然有上下震荡，但指数波动并不大，整个周 K 线还是红的。但我相信本周有很多散户因为 IPO 密集发行被吓得卖出手中筹码。上周末正式发布了关于修改上市公司重大资产重组管理办法的决定，自发布之日执行。重组规定允许创业板借壳上市。其实这个新规之前也有吹过风，现在算是正式落地，跟征求意见稿相比没有太大的变化。我认为并购重组新规对 A 股的投资风格是巨大的改变。过去老村长刘士余时代，很多政策严重抑制了股市应该有的正常活力。并购重组是资本市场最核心的职能之一。那么未来市场有什么具体的变化呢？首先，我认为未来一定要远离过去3年间涨上天的以上证50为代表的蓝筹白马。不必说某某白马业绩有多么好，只要相信有一点，再好的股票涨高了，哪怕不跌，很长时间内也得横盘替代。未来蓝筹白马的收益率一定是堪忧的。第二，会出现相关股票的炒作，但是一定有分化，有的股票只是讲故事，而实质是真垃圾股；有的是真重组假垃圾股。我们当然要去找那种真重组股，但如何分辨确实比较难，因为散户不可能掌握内部信息。我个人理解，真重组股可能有几个特点：第一，盘子要小，不能太大，盘子大了，重组的可能性就不大；第二，个股不能有黑历史，或者是被罚的历史，不然讲故事的可能性就大；第三，要看是否有中线以上的资金运作，那种走势很冲动的游资盘，可能也就是讲故事而已。而中线资金的主力盘可能是真正知道内幕的，前期走势会相对稳健。总之，不管怎么样，市场风格一定会从涨了3年的白马股转向中小创，而重组股中一定会出现比较高收益的股票。本周创业板指数相对强势，也体现了这个逻辑。
本周多位公募基金产品人士证实，上周五陆续收到证监会窗口指导，意思是控制理财型基金的发行，提高权益性基金的发行。我的理解是，货币型基金、债券型基金少发一些，多发一些股票类的基金。看看公募基金行业，总规模估计有20万亿，其中股票类估计只有1.5万亿左右。现在股市越来越大，而公募这么一点点权益规模也是不合理。这么看，新村长开始培养新韭菜了。中长期看，的确是利好。美商务部日前发布公告，称将自10月31日起，对中国3000亿美金加征关税清单产品启动排除程序。如果排除申请得到批准，自2019年9月1日起，已经加征的关税可以追溯返还。虽然我们也不知道启动排除程序会执行多久，但这多少是一个信号。一方面，这对于经济肯定是好事；另一方面，则是给下个月 APEC 峰会签协议前吹暖风，避免关系太僵。最近，对岸的特朗普多少是有点慌的，要在总统位置上混下去，还是得搞好关系，获得民心。首先，前阵子特朗普受到弹劾，看了一下最新的调查数据，支持特朗普被弹劾的有所上升，从38%上升到43%。紧接着是上周美国的一个知名记者又写了文章，质疑几次贸易摩擦关键消息公布前都有异常资金杀入，并获利了30多亿，极有可能是提前知道了政府的消息。反正最终的矛头都是指向了特朗普。这些事情极有可能是竞争对手给特朗普扣的帽子，让他下不了台。这些小诡计就像拍电视剧的剧情一样，这个时候特朗普也必须认怂。如果不认怂，后面就可能影响选票，影响选票他就会连任不上，连任不上，利益的事情跟他也就再没有半毛关系。时间快11月了，明年11月份就是美国总统大选落地的最终时间，还有1年多的时间休养生息。虽然贸易战对股市的影响越来越小，但有阶段性成效，对整个大环境都比较好。现在可以这么说，影响股市大半年的所谓中美贸易战的外患，在接下来的1年内基本消除了。现在来看看我的个股，我还是没有进行任何操作。这股票周一开盘后快速下探到20.4块，在大盘企稳回升时快速拉升并翻红，但资金跟进意愿不强，逐步震荡调整，收阴十字星。周二开盘冲高后逐级回落，并翻绿，下午2点左右跟随大盘拉升，全天走势呈 V 字形。周三略微冲高便震荡回落，下午2点左右向下扩大跌幅，尾市收跌 2.3%。周四因为三季报业绩略降的影响，跳空低开，最低摊到 19.67， 尾市收回20块。周五开盘在平盘线附近震荡，1小时后开始震荡上行，收涨 1.45%， 全周跌 3.6%。本周这个股票出季报，净利润同比降 6.5%。这股票不炒业绩，季报也没有爆雷。我更关心的是股东人数，初看股东人数还在增加，股东人数增加了4623人，增加幅度其实并不高，只比上个季度增加了 4.05%。但是这个季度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，就是大股东减持，而目前来看，大股东只在第3季度实施了减持。从公开信息来看，前4大股东第3季度减了1861万股，
在大股东实施了部分减持的情况下，股东人数只增长了 4.05%， 人均市值9月底比6月底还高了一点。同期上证9月底指数还没有6月30日高，这说明市场比较好的承接了大股东减持的利空。比较客观的说，从三季报股东人数来看，现在这个股票还在震荡洗盘中，但是这个股票从15年到18年连续下跌了3年，一方面上一波主力15年顺利出逃，另一方面能够这么跌，我可以说是人为运作的。股票这个股价是按照5月线和10月线不断往下砸，这就是我提出来的观点。有规律的下跌也是要有主力来运作的。很多人质疑这个股票没有主力，从3年的下跌形态，我就认为这个股票是有主力的，而且是中长线主力。经过上半年大幅拉升，又大幅上下震荡后，很多套牢盘和短线盘退出，整个二级市场的成本被成功抬到了20块左右，这非常有利于后市的发展。时间周期看，4月份开始的震荡已经有半年之久，不会一直震荡下去。我相信这个季度结束时就能看到方向性的走势。本周指数的走势基本扛住了 IPO 密集发行的压力，一方面得益于银行板块的强势表现，另一方面靠一些小热点板块的轮动。目前来看，银行股护盘的性质比较强，一般持续性比较差，但是每一次大行情都是银行和证券打冲锋，不能排除银行股的连续强势后会带动券商启动的可能。而大盘如果要突破，科技股也必须马上跟上，大金融和科技两只脚都得用上。而现在市场上很多人似乎在等一波急跌，想抓住下跌抄底，而事实上来看，想来一波大幅度的急跌，在当前我认为是非常困难的。上周五大盘中阴跌破30天线，本周又是17个新股发行，散户看上去够吓人了，但是偏偏指数来来回回就是下不去，一定有很多胆子小的散户出来。还有，大盘从4月底到现在一直震荡，如今过了6个月了，成交量越来越小，不管是利空还是利好刺激，指数的波动也越来越小，这都预示了大盘将会出现变盘。什么时候结束震荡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这个季度内结束震荡的可能性很大。很多散户根本等不了那么久，要么换股，要么退出，想跌到更低的时候捡便宜。在这个阶段确实比较枯燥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耐心是金，耐心等待震荡结束，我想一定会得到回报的。谢谢。